动项目是钓鱼。我们借了一个大船，可以一家4口坐进去的。如果说白云总是缠绕着天空，那么我做你的彩虹。如果说月亮是颗夜空的瞳孔，那么我做你的烟火。我想环游整片星空，找到你的星球，摘下环。好了，现在打完气，然后弟弟在装椅子，弟弟会装椅子，然后呢，爸爸在装马达。2个男人在辛勤的工作劳动。我们现在已经开船啦，转了吗？再转吗？哎，不要太快，老公。我们已经滑到了湖中间了，没有下中间。电动船，哇，好快啊！转到，然后我们再转个弯，这样来控制。啊，继续到你说。这条湖非常的平静，据说在这里能钓到很多鱼。快快快，弟弟！哦，哦，这么小的鱼，起来，起来。第2条。这辈子都是这样的鱼，这条比刚才大了吧？哎呀，比刚才那个大。哦，真的有，真的有，真的有。哇，大和少，你告诉我，其实差不多。